手拱形，即位起，后左，沉静后现，上阴下火。坐椅，一过头，显，跪，即位起，双手接，即位起，后尾，双手拱形，即位起，一后左，沉静后现，上手中。坐椅，一后左，显，跪，即位起，双手接，即位起，后尾，双手拱形，即位起，一后左，沉静后现，坐椅，一后左，显，跪，即位起，双手接，即位起，后尾，双手拱形，即位起，一后左，沉静后现，坐椅，闪后手，一后带后后左，起，坐椅，各归拜位，红座椅，跪，闪后手，一后带后闪后左，起，座椅，两背归
功。尾，线向前走。您上第10号手。再后转后，4后5后，6后1后，8后9后。朱胎神圣5号手。再后转后。弥勒祖师5号手。后1后，再后转后。马来普陀5号手。后1后，再后转后。佛师尊5号手。后1后，再后转后。月儿菩萨5号手。后1后，再后转后。对马一祖5号手。后1后，再后转后。院长3号手。后1后，再后转后。起，座椅，线香顶立起功。肩架下无吉拉模型30公里，前到立起功，再起功，3起功，昏到地起功，再起功，3起功。中华民国10月份，爱祥体会班开始向鸡蛋五行3几公里，前到1几公，再几公，3几公，昏到1几公，再几公，3几公。恭请典礼的师慈悲开班致辞。恭请典礼的师慈悲，前到1几公，昏到1几公。点燃师早安。点燃师早安。各位先贤请坐下。吴典师，各位领任、副领任，以及各位组长、副组长、各位先贤大德，大家早安。点燃师早安。非常的这个欢喜哈，这个机会，来给咱大家今年大典，做伙结缘，会使讲心目上显慈悲天理事业，以及咱老祖师的风烛台湾，咱师尊师母两位老大人的大众用印，以及咱老前人的5大医生，咱历史大先，咱周前人，甲咱各位电师甲咱负责人，各位大德，大家这个扶持，咱今仔日呢，会当讲都有这个机会来开这个启慧班，时间咧过非常之紧啦吼，中秋节都打过无偌久，这个天气呢
渐在冷吼，咱感觉无啦，落一介雨咧，啊，这个天气就会降了。哦，所以秋天吼，就是伫咱四季内底其中的一句，来讲春生夏长秋收冬种。咱若要以较早即个较老一辈啦吼，拢毋咧做事。较早咧种册啦吼，敢是拢种一季啊吼，都大单啦吼。较早咱早咱是无迄个四月单啦吼，拢大单啦吼。所以呢，迄个秋天呢，时阵呢，到咧收割，哦，所以叫做秋收啦吼。秋就是属于收散，春生就是万物应节，所以你看迄个春天的即个树叶，甲一切即个草木拢非常的即个青春，伊就是有叫做生机啦，生机。一个是一个杀机，而这天地中间呢有这有分，叫做悠扬。春生夏长叫做生机，所以万物拢非常的青春咧生长。但是敢若有生长，安尼会使袂使？因为咱穿较潮咧，咁鱼毛毛同白毛同会去，一定就是讲，咱投资诶就是安那，有收入，有收入就是安那，收割，所以穿到尾爱割起来，来咱放伫咱诶仓库内底，咱当作，所以春生夏长秋收冬种，四季都分做生机甲杀机，所以这个秋天就是现时的这个秋天啦，中秋嘛，秋天叫做杀机，所以看过去的这个番人啦，咱捌看电视啦，古早番人去互这个官县官画秋官，迄个秋官。就是等待到秋天的时阵，才甲伊落雪，甲杀掉对啦。伊无讲伫春天就甲杀掉，因为古早伊有照规定咧行咧因为生机的时阵袂使甲杀者，所以就来到冬天的时阵，等到秋刮，秋天的时阵才甲处刮，所以。番人就爱伫秋天，才有甲杀掉，才符合着迄个节气，符合天地的迄个日子啦。所以也是叫做秋。那这个是一单内底，那伫这个天文内底，甚多五味交替，五味交替。迄五味交替就是讲，伫五月就多中午。即摆来开始转到迄个梨花来梨心，这来就是已经要进入迄个秋天，所以伫咱圣文老母娘诶，即个圣文内底就甲咱讲，伊讲天运地转月三秋，三载北南遍地流。九九河劫随流传，九世为民一贯州。这就是迄个老母书记内底啦，咱老母娘的父母内底啦。讲即摆天运已经转到迄个月三秋，月三秋就是啥？就是社会啊，就是讲青爷、红爷、白爷，正到白爷，所以你拄好到秋天的时阵。秋天时阵叫做收杀，因为人类古早呢，来讲主花开天，秋花辟地，阴花生日，到这个时阵已经6万几年，
所以来开始天文已经行到修天、修地、修人、修万物的时阵，所以上天降道，互咱每一个人拢会当呢得到万福一中，莫祸一着。万福一中，尾啊，拄啊，咱会当当着尾啊，即帮助就对啦，上尾啊，对啦，所以万福一中就是说，后尾互咱万人离苦得乐，返本归乡的这个福音。万福一中就是要互咱会当呢拄着超生了死，返本返还的这个时阵。万福一中所传的就是啥？天机明宝，就是咱即摆伫咧这三啊，叫做三宝啦天机明宝，迄过去拢无讲了，所以咱咧求道的时阵，咱毋知有注意咧听无啦迄个点文书伫咧读标文进前，伊就讲莫后一着，习未远，名人在处数一番。渔夫似的还乡道，生来暑气见当前。你讲万福一中是过去的历代祖师拢无接到的啦，是就是讲往昔，未来的拢无讲的，毋敢接到的。时未来是名人在处事一番，名人是啥？名人就是讲咱的师尊师母职官。人国为之名，名人在处说一番。因为咱这回咱的师尊师母统领天命来传这个万福一中一举建成成佛的这个报还。你过去是无的了，过去咱拢知影讲，前地方名书万里就靠我即使迄个啥呢？当时世尊甲达摩祖师的时阵，伊咧传心法，伊嘛无是着甲你讲伊讲法则以心印心，法则以心印心，令你明咱自我自觉，互你爱家己体悟，爱家己解悟。所以世尊咧念我微笑。就是要互咱家己去自我自解伊无是甲你讲，而且啦，但是咱今仔日咱毋免，咱得着万福一中，咱省了真济，毋免你毋免像过去讲爱累世来修，累世修到高悬过满，等下咱去得着这个名师一指，即嘛毋免，即嘛是着互你先得着。但是咧，伫迄个清净顶头甲咱讲，咱后咧背就知影虽然得道是无所得，为化众生，故名得道。甲你讲，安尼叫得道，得道就是互你知影讲，生死生来死去，伊对呀。所以讲，名人在处是一番，渔夫似的还乡道。连迄个足交底咧。咱要讲广南啦渔夫就是讲王啦但是讲下面作条件足高义的，伊都会当了解要回乡这条安尼有简单无？足简单，你免着去遐用心机，免去遐参禅打坐，免像是当时世尊，伫遐坐禅，为着要了悟真机，为着要了悟咱的自信伫对呀，咱的生死问题啊，伊个一个身躯拢完全拢答应，所以咱何其荣幸，何其幸运！今仔日咱的因书、因波书，伊刚才都甲咱播起，伊甲咱解说，足容易你就当然得到这个宝贵天道。所以渔夫似的还乡道，大家拢会当了解当这条
生来死去见当前。咱的生是直接来，死直接。所以咱世间一大的迷惑，上危险的啥？咱唔知咱生对对来，死对去。伫咱那个中道进前，咱真正唔知影。敢是安尼？嘛无你去关心这物件啦，哦。但是嘛有迄个，听讲嘛有迄个伊会去想啦。平时会想，我是生对来，死对对去，我生来要创啦。而且是这世间，一切拢是贪，为什么我就过来生？因为有迄个因缘袂歹，因来去考虑这个问题。但是呢，若无透过明书，甲咱而且无透过这个活动一种明书甲咱开窍，咱唔知影，唔知讲咱身躯有一个魔力保珠伫咧，所以迄个寒山大师啦寒山大师就是文殊菩萨在转世，迄个寒山甲石等，甲一个风干禅师，迄个三个多伫咧，当时国清时迄三圣就对了，三个仙就对了，迄个寒山大师就是文殊菩萨来转世，伊讲一句话，伊讲可贵天然物，独一无伴侣。密他不可见，出入无门户。矗立在方寸，言诸一切处。你若不信受，相逢不相依。就是讲，咱身躯有一个真非常宝贵的天然物，就是啥魔力宝珠，伫咱身上，也是咱的佛性。所以过去修行人就是咧找这个，找着咱家己。所以咱过去，我切实实讲，我从哪里去才能找到自己？我要对过去，大家找着咱家己。今仔日明书，甲你讲啦，明书直接一字见性来讲，你的本性只你对只开始，落下工安尼就对啦。所以今仔日会当来游道。会当来得到这个魔力宝珠，会当来拄到月河一中，这是非常的幸运。所以既然咱已经得到啊，咱爱好好来珍惜这个受到的因缘，坚持落去，秋天啊，开始大收成啦。所以你看这世间有偌无？这世间有偌无？咱在网络上感觉无啥在啦呢迄日外国真正你也看电视不是，遐网遐400外个遐4几十个拢连续的呢。何况咱伫几年前啊，3天前啊迄阵互我关于迄泰国我都快3天袂当走。迄个时阵，迄个前3天死几个6、700个，6、7、8万人啦是6、700个啦6、7、8万人。迄时咧淘汰咧40个咧，即摆迄个啥呢？俄罗斯加这个乌克兰迄战争没完没了咧，迄真死足一人个死，几百万人迄几百万人拢得走，我伊去看迄个广告叫人咧发，故事咧热街就对啦帮助遐人。伊讲遐人真足艰苦，迄有袂当去大安怎去比喻迄个血丝内底，迄个内底，迄壳内底，我问成是啥？伊咧介绍我困这啦，困这迄个咱电影无迄个啦，一盆啦你先收尾等迄，讲迄伊咧做工程对啦。伊讲我这上好个对啦，真正非常的这个悲哀就对啦所以三界之中万物，只为无名不了转，这世界就是叫做无名一体的所以呢，咱今日呢，会当遮尔阮遮尔幸福，会当坐伫遮尔舒适的这个
得着，大家做学习，安尼有幸福无？有幸福无？那幸福咱来继续坚持咱这个，就是无论咱遇到什么困难，无论遇到咱什么考验，咱的心不通变哦。坚固的心，累就是咱的帮教师，要甲咱注意的坚固的心啦吼。好啊，都讲到这个所在最后祝咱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同旺地，下面谢谢。大众平平。感谢杨田是慈悲田道济公，温道济公在热切掌声感谢杨田慈悲。现在恭喜。